人生漫长的岁月中，我们遇到任何开心的事都会想用特别的方式庆祝，这些仪式丰富了人生的过程。然而当我们走完这趟生命旅途后，最终一定要面对一个议题，死亡。从人生毕业本应是最重要的一场典礼，大多数的人却习惯闭口不提。到底葬礼的意义是什么？我们又该怎么去面对呢？丧礼这个部分其实它是生命旅途一个部分哈，因为人呢有一定寿命，所以在每个阶段的时候，它有每个阶段的变化。好，有大事情要发生，比如说结婚成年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事情。所以那种身份那个转变哈，有时候也必须要透过一些所谓的那些这些仪式性的那个动作那个活动哈，来做一个宣告哈。那丧礼它是比较大一个范围哈，基本上我们如果要完整来讲哈，这个应该是从临终前啊，就是新亡哈啊，一直到发丧、治丧。啊，殡礼、葬礼，啊，然后到最后面居丧、除丧。人去世后，家属通常会发丧，也就是把亡者的死讯告知给其他亲友。接着治丧，也就是办理丧礼的各项流程，包含安置遗体、树灵、入殓、讣告、出殡等。以传统习俗来说，人亡后通常会将遗体安置于家中大厅，但现今社会的改变，人往生后大多直接从医院送往殡仪馆冰存。而树灵则是为亡者树立灵位，让灵魂能够有依附的地方。入殓分为小殓和大殓，简单来说就是帮亡者沐浴更衣并放入棺材中，接着就会举行告别式，让亲友送亡者最后一程。衣骨礼，出殡后子女还要居丧，也就是守孝，才算是完成一系列的丧礼仪式。在这样传统啊，那个我们汉人的那个思想啊，认为说视死如视生啊，生视之以礼，死祭之以礼啊，所以这个因为重礼的关系啊，所以这个部分啊就会特别重视。也因为这样哈，就显得特别繁复。人生的毕业典礼有着复杂的繁文缛节，从古至今，在世者为了缅怀死者，举行许多仪式和桥段送行亡者，其中传统的孝女白琴便是其中一个例子。在民俗里面哈，很多为了要表达所谓的孝思、哀伤哈，所谓的那个孝女白琴哈，那个。会比较出现，就是说，这个亡者，他的子女很少，或是说根本就没有子女，所谓的带哭这个情形哈，就是从这个脉络之下哈产生出来了哈。孝女白琴开始进行，会介绍我们今天是代表谁来的。然后代表谁来之后，我们就开始哭丧，然后哭丧爬到灵堂里面的时候，就开始上香敬酒，然后再去绕棺木，然后绕完棺木再出来外面答谢各位亲朋好友，就是时间会浓缩在这里面这样子。对，除了专门为哭丧而出现的孝女白琴，还有一个很特别的传统殡葬仪式，名叫千亡魂阵。古早的千亡魂阵，一开始人家都是说是千亡魂，是真的关落音的那一种，后来把它改编成就是会带亡者去游地府，然后跟你讲说每一殿有十殿阎王嘛，每一殿他都是在审判什么的。千亡魂阵就是带动他们的气氛，就是有时候不想要一个告别式这么哀哀戚戚，就会请千亡魂阵来表演给家属给亲友看这样子。我们实际去拍摄了千亡魂阵的仪式现场，场面上能见三个穿表演服饰的女子随着音乐摇摆，还有下腰摇纸钱等特技。跟孝女白琴悲戚的气氛不同，千亡魂阵更像是让家属可以放松心情的娱乐表演。
然而，哭孝女、跳千亡魂这两个殡葬仪式在现代的丧葬礼俗中却越来越陌生。最初以这两项为主业的刘君玲小姐也告诉了我们现在传统殡葬业的处境。我们现在其实也算黄昏事业，以前家家户户几乎每次告别式一定都会请少女白请千亡魂阵，那现在很多殡葬就是里面的一些细节他们都会省略掉。由于大众对于殡葬业的忌讳，多数人都不了解这个行业的样貌，但随着时代的演变，现在的殡葬产业已经和以往有许多差异。传统殡葬几乎都是一个人然后一条龙服务。传统殡葬业、就是说我刚入行的时候、那可能传统业者就是穿的随便啊，缴个槟榔啊，那穿个拖鞋啊，他们就可以服务家属啊。那再来就是说可以漫天开价。很老一辈那些二三十年前那些殡葬业，那时候没什么竞争对手。比如说以前我是业者，我就跟你讲什么东西要做，这个要怎么做，那个怎么做，业者也不会管你家属的经济 O 不 OK， 能力范围 O 不 OK， 反正就叫你什么东西要用，什么东西要用，然后一个丧事就不少钱。他们的观念就我就做你一次生意啊，我这一次不敲你什么时候敲你，因为未来没有机会。可是我们这种自视化的集团的一个企业经营的话，他要求的同仁就是一定要那个服装整齐，那谈吐各方面都要有一定的水准、那不能嚼槟榔啊，这些形象是基本要有的。就是说我们公司都有一系列的一个教育训练，他不只只要把丧礼办好，他还要上临终关怀的课程，还有一些医学常识、人往生几个小时会怎么变化，这些我们都有一些专业课程。现今的殡葬业朝向专业分工发展，亡者从离世的那一刻起，从大体擦拭、化妆，直到最后出殡、火化，都能够由受过专业训练的殡葬业者服务。一般都是人客户有需求通知的时候，那我们不管日夜24小时任何时间点，那我们一接到电话就要开始启动服务，那也就帮客户规划所有的一些礼仪事情安排。礼仪师是大家最耳熟能详的职业，而他们的工作内容就是帮家属统筹整个丧礼流程。我们实际去参与了礼仪师在告别式现场工作的一天，他们十分忙碌，除了需要关心家属，还要时不时的确认流程是否顺利，直到告别式完整的落幕。除了礼仪师，大体修复师也是我们相当好奇的职业。工作内容就是不外乎就是帮往生者就是洗澡、穿衣、化妆，那如果说有面临到那种车祸的啦，或者是意外死亡的比较严重的，我们也会进行遗体的修复跟重建。对，基本上我们活人我们是可能会朝着流行的方面去走，或者是跟针对个人的特质，然后帮他去做一个适合他的打扮。那是往生者不一样，往生者的话就是因为他已经不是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状况，不管是肤色也好，甚至你可能遇到一些车祸啦，或是意外往生的啦，它可能就不是那么的完整。那我们的想法就会基于就是说我们希望让它呈现比较自然的状态，所以我们会绞尽脑汁的想办法让它恢复它原本最自然的那个样貌。李安琪小姐入行多年，经手过许多难以修复的遗体，我们了解了帮死者整理仪容并非和平常化妆一样，遇到需要修复的大体，所要用到的工具及技术也有所不同。随着殡葬业分工细化，殡葬业也出现业务这个角色。因为我们主要是推广生前契约跟塔位墓园，而不是像传统就是遇到有长辈过世了才找礼仪公司。我们希望是我们在健康的时候跟买保险一样，就用分期付款的方式把这件事情确定下来。那碰到长辈离开的时候，因为长辈离开的时候我们不只处理事情还要处理心情，那通常那个时候都是慌乱，
心情很不好，然后也不知道说来的业者讲的到底是对不对，有没有坑我们，所以我们希望在这个时候就跟保险的概念一样先签好。所以我们的工作主要是去做推广销售，所以跟传统的礼仪业者不一样，会在这个地方。我们也参与了林俊家处长工作的一天，除了会细心的向客户介绍墓园和塔位，需要履行契约时，他们也是家属们最亲近的陪伴者。现在殡葬业其实分工蛮细的，比如说做法事的有专门的师傅在做，那像我们化妆，我们就是专门化妆，你就是针对每个地方的专业，其实对家属来讲也就是一个很负责任的态度。由于传统思想对死亡多有忌讳，而且以前的殡葬业者给人的观感并不好，因此现在殡葬业者承受着许多不友善的态度。每个角色我感受最清楚的就是，例如说做千网魂阵、做孝女，很多家属就是一开始都会用鄙视的眼光，就你可能跟他们讲话，他们还会说不知道不要问我，不是我请的，还会觉得你们来这里干什么的。以前八成吧，名片也不拿，直接往后面退啊。有一次参加同学会，我把我的名片发给大家，结果大家离开的时候，我的名片就是在地上，我是没有带走，好像让人家觉得拿我的名片是不平安，会刷掉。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就觉得对这个行业好像充满了想象，或者是觉得说这个行业就好像会卡到阴啊，还是有什么鬼会跟你进来，然后后面跟很多人之类的。人对于未知的事情总是保持着恐惧，在我们亲身去采访前，相信大多数的人也和我们一样，对殡葬产业有许多不同的想象。我觉得大部分人都是不了解，从小就被教育说卖款卖崩，所以大家对于生命教育基本上是空的。为什么殡葬产业让人家觉得惧怕，还有一些迷信的话，因为以前的人都不懂，所以说业者讲什么，老一辈讲什么，他们就照做。可是经由我们这几年有专业的人员在从事的话，我们已经把这些迷思都已经跟他破解了，所以说我们就是 很坦然的去跟客户讲，做这个是它的意义是如何，那为什么要这样做？人都会面临到这一关。那如果说我们没有做，那如果每个人都是用这种心态来去看待这件事情，那是不是殡葬业都没有人做？那以后这些往生者怎么办？那谁要负责？谁要帮他们服务？因为在过去服务过程有很多是，就像你讲的，很难被改变。可是其实服务完之后，他们说：“哦，基本上都没讲。”业者们用心的服务，逐渐消除大众对殡葬业的刻板印象，而这些肯定的态度，也是支持业者们继续服务的动力。永远要归零，为什么呢？因为说实在的，毕竟这个往生者的家属，他可能一生当中只遇过一次，可是我们每天是在接触不一样的家属，所以说你只要心态没有归零，你只是把它当成是一件工作在做的话，那你是没有办法跟他们融入。帮人家宣泄，或者是让人家看表演，或者是尽力每一场就是告别式，因为通常有的时候我们去做的是人家家人第一次遇到的这种事情，但是对我们来讲是每天千篇一律不怎么变化的，就是可能重复一直在哭啊，在跳啊，或者是在帮家属干嘛，但是越是这样要越就是莫忘初衷，就是不要忘记说你当初想要做这些的原因是什么。我印象很深刻的是有一年我服务一个老阿嬷，八十几岁，然后服务完之后他先生也都很老了，那个老先生在告别式结束之后呢，他拉着我的手要跪下来跟我说谢谢，然后我当下才发觉其实这个工作的重点不是赚多少钱，是在最后那一段他最难过的时候，我们可以把这件事情圆满，让他没有遗憾。一连串的仪式过程十分繁复，需要耗费许多时间、人力和精神。
即便如此，丧礼在台湾社会仍然是不可或缺的一环。究竟人生的最后一场典礼对人而言为什么重要？为什么要办告别式？人走了就走，搞这些东西要干嘛？但其实它有几个意义啦。我觉得分三点来讲，第一个是感恩报恩。我觉得父母把我们从小这样拉拔长大，其实在他们离开最后一程，他的毕业典礼其实好好的，长辈的朋友们能够来送他最后一程，我觉得做这件事情并没有太超过。人的一生，就他就像一本书，你书这么厚，可是你在几分钟之内要把书念读完，觉得好像不够，就是怎么讲，不够缅怀一个人。嗯。第二个其实是做悲伤辅导，老祖宗会留下丧礼仪式，其实他就在做，透过这些仪式的过程之中呢，结束之后我们可以好好的回到我们的生活岗位上，比如说做漆啦，好折折莲花，其实这个都是属于我们家属的一个情感连结的时候，那你也可以共同你们在聚会的时候去回忆这个亡者，好，或是谈谈他，甚至他就在冰柜里面，你也可以去看看他。对，至少让你有一点时间去缓冲，慢慢去接受他这个人已经离开的这个事实，慢慢去疏解那个悲伤。不然坦白讲说，用最快的方式啊，人走马上送火化场烧掉，然后就回家了，事情处理完了，但心情是不是觉得怪怪的，好像 有什么事情，还是失落还是什么，所以这些过程其实是悲伤辅导，在这个过程之中慢慢把悲伤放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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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三个其实它是整合人际关系，现在很多家族很庞大哦，啊，其实不认识，开枝散叶出去嘛。那这个过程有可能过年不会回来哦，但可能爷爷走全部都回来，啊，不然很多就是家族都散掉，哎，所以它其实是很有意义的。人终将老去，亲友的离去是人生中一定要面对的课题。我们对于殡葬及丧礼的恐惧大多来自于未知与不了解，经过这次的采访，我们了解到各行各业都有自己存在的意义，包括大家比较不了解的殡葬业者。而生命礼俗对于人而言是再自然不过的事情，如果仔细去感受，会发现丧礼不是完全负面的词汇。如果要我们来说，丧礼就像带领我们走出黑色隧道的一盏明灯，告诉大家悲伤是有出口的。要体力上的累，跟就是进殡仪馆啊，跟就是我还要去补拍的时候，其实只有我一个人，我发现我一个人的时候还是蛮害怕的。但你有比一开始不怕吗？有啊有啊，现在就是觉得补拍已经习惯了，而且大家其实都人很好。你怎么知道他们人很好？躺着人很好、哦，不是他们人也是工作人员都很好。那成品怎么样？自己喜欢吗？蛮喜欢的。那就好。那你最快乐的是？去逛高雄的时候，旗山老街的时候，好爽哦！吃蛋卷、香蕉啊。那你想要再去一次吗？想啊，我觉得很多点都没吃到，有点可惜。你们到底是旅游节目吗？感觉可以再去多吃一点。你这趟旅程最印象深刻的是，印象深刻应该是安琪的修复照吧。对，念念不忘。就晚上睡觉会突然想到。好吧，那你觉得最困难的事情？因为禁忌还是有点多，然后拍出来的素材有些就是零零散散的，然后很难把它拼凑成一个很完整的故事。就是可能我们能力还不够，或是我们时间也还不够，所以
拍出来的东西就是冰山一角啦。那如果有机会的话，如果可以拍完也是很好的。